古早海归留学生的气质，富家太太的面相，高干文女主即视感。出道12年就演了12年的配角，《三生三世》《十里桃花》里的反派素锦，《警花与警犬》里的刑警妮娜，《重启之极海听雨》里的哑女，《一念关山》里性感妩媚的金媚娘。在电影《黄雀在后》里，一个不到2秒的镜头，都要反复确认好几遍有没有演好。她可以素颜出镜演温婉的妈妈，也可以浓妆假扮交际花，即使不温不火，但饰演的每个角色都能让人印象深刻，这才是演员的成功之处吧。